颖出道多年，演出过许多作品，吸引大批粉丝喜爱。而她不仅演技精湛，拥有一张甜美的脸蛋以及姣好身材，让不少网友都相当羡慕。而近日赵丽颖晒出一张自拍照，只见她一脸淡妆，将长发绑成辫子，搭配一件黑色细肩带背心，深V设计露出纤细锁骨和大片白皙肌肤，相当性感。然而就粉丝发现赵丽颖瘦到都呈现排骨胸，留言关心忙到都没时间吃饭了吗？要记得吃饭啊，真的太瘦了。不过许多粉丝都被她冻龄外貌美晕，纷纷大赞太嫩了吧，以为哪个大学正妹，根本不相信她已经当妈，日常的样子更漂亮呢。Bye.